呼噜的原因及治疗方法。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姚小宝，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打呼噜这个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我们还是要从2个方面来说。因为这个呼噜产生的这个原因呢，就是你睡觉的时候气流冲击了你口腔内的这个黏膜的这个褶皱产生的声音。如果仅仅是一个单纯的打呼噜，其实我们是可以不用做什么处理的。但是如果在打呼噜的同时伴有呼吸的暂停，这个就一定要及时的去医院去做正规的诊治。因为打呼噜伴有呼吸暂停的话，它就会导致人体的一个慢性缺氧，一个长期的慢性缺氧会导致你身上的重要的这个器官，比如说是心脏啦、肝脏啦、肾脏啦，甚至这个大脑啦，都会产生严重的损伤，所以这个要及时去诊治。如果是一个不伴有呼吸暂停的这个打呼噜呢，我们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建议，可以不需要去治疗。但是如果是伴有呼吸暂停的这个打呼噜呢，它的诊疗也要根据不同的情况来。一般来说，到医院的话，我们会建议去做一个睡眠呼吸监测，就是一个判断打呼噜原因的检查的方法。一般需要在医院里边专门的这个检查室，会需要在医院里边睡上1个晚上。这样的话，如果是一个轻度的睡眠呼吸暂停呢，我们仅仅通过锻炼身体啦，或者是做一些比较小的手术，都可以获得这个根治。但是如果是一个重度呢，这个时候做手术效果就会算不上非常满意了。我们这时候会建议患者自己买一台家用的呼吸机，然后在睡觉的时候自己戴上。然后这时候还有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一定要配合，要控制自己的体重。大概的这个治疗方法就是这么多，因为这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也是一个需要引起这个我们广大朋友们一定要重视的问题。这个睡眠呼吸暂停呢，它有一定的概率会引起严重的心律失常，它就是人睡眠中猝死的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原因。